Hello， 大家好，我是阿森。今天我们要来快，我们今天要来玩拜托魔王先不要。Hello， 大家好，我是鸟鸟。啊，大家好，我是鱼。哎呦，不要啦！不要不要不要，可以的吗？今天我们要来玩一张外国人制作的地图，玩。我们今天呢又要来玩一款我在麦快上不是我我听到的就是鸟鸟的声音。我们今天呢要来玩一款麦快商城上面的地图哦，嘿，又是阿神爸爸掏钱包买地图玩给大家看的日子喽。是啦，谢谢爸爸。哇，这个时候你可能会想说，哦，看阿神的影片有够赚啊！我这样子看这部影片是赚多少哦？这个不说你可能不知道哦。这张地图的价钱嘞，我完全忘记了。这是一张，这是一张我在2019年买的地图啊，我完全忘记我曾经买过这个。东东，他就这样子躺在我的收藏库里面，好久好久哦，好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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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在我刚刚整理这个我的什么渣啦，什么渣啦，你冷冻他哎，还好吧，我后面那个后宫佳丽7000万只，好不好？哎，这是一张我完全忘记我曾经买的地，我不过我就在刚刚在整理我的收藏库的时候，突然看见，你是很想秀你刚刚做的动作对不对？来，你会这招吗？你会这招吗？你会这招吗？哎，头转。来，氪金氪起来，氪起来，氪起来！我再买个动作好不好？我再买个动作啊！还有什么动作？好多动作哦！哎，这里面都是可以买的一些动作哈。然后右上角是我的 Coco 啦。那大家可能会想说，哎，这 Coco 到底多少钱哦？这边点开的时候大概1700吧，8000金币1700块啊，8000金币1700块。不过这里面有一些就是我刚刚买的那个，就是刚刚买的新的这个动作，这个要660，这样子你大概除一下就知道这个要多少钱了，蛮贵的哈。回到正题，我们今天呢要来玩的这张地图，它的名字叫做 Last Standing， 直接翻译成中文呢叫做最后站起来的人。没有啦，站起来，站起来了。正确的翻译应该是那个最后幸存者啊。嘿，听到这个名字完全不懂我们到底在玩虾米后，对不对？所以我帮他取了一个一听就知道在玩什么的名字，我什么取名字天王啊。我们今天呢要来玩的这张地图，我帮他取名叫做拜托魔王先不要，耶、yeah! yeah!。我们正常吗？完美 perfect 好不好？一听就完全知道。等等嘞，我们就是一群人啊，好不好？要闯进这个魔王城。不过 demo 只有 多玛点嘞，我们四个人当中有其中一个人是魔王这个样子，他可以召唤出各种各式各样的怪物大军，想办法击败我们。那么在今天开始之前，如果大家喜欢这种有趣的阿神爸爸买地图玩给你们看的影片的话，别忘了可以留下一个大大的喜欢。那我知道，那要是今天如果你有点大大的喜欢的话，你每次掏掏口袋都可以掏出个1000块，耶！人家还在那小确幸，你都直接大确幸了，好不好？点个大大的喜欢，直接大确幸。好，那这游戏开始之前，我们来偷偷看一下这个地图怎么玩，这是什么东西啊？哇！哎哎，它变色了！哇！哇！特效哎！哇！啊，就是一个有点屌啊，可爱的东西哦。好，这个不是重点，重点是这张地图到底怎么玩嘞？首先这边有一个 Totolio 哦，那我们就先看看这个游戏的教学呗。来，这个 Totolio 有一点点长，不是羊吗？你知道羊吗 ？Totolio 它的那个名字就是从 Totolio 就是简化过去，羊吗？它就是一开始就是把你引导到那个就是 Underground 里面的那个，就是有点像是教学的人的那种感觉的名字，取得超级超级妙的。好，那我们就按下确定。直接开始翻译，确定开始，欢迎来到这个 Last Man Standing 这款游戏哦，这个拜托魔王先不要。那游戏一开始的时候呢，你会有两种模式可以选，单人模式单人一起合作模式，跟一个魔王模式，跟其他勇者模式这个样子，两种不一样的模式。然后，你选择第一种模式的时候，大家都是勇者，那会一直不停的冒出怪物这个样子，你要想办法，成为最后一个活下来的那个家伙。好，那对抗模式呢？是其中有一个人呢，他会变成魔王，他的目标呢是要击败所有来他城堡里面抢走就是公主的那个王者这个样子。然后在这个游戏里面有各种各式各样可以调整设定的地方，甚至连天气啊，甚至连怪物啊，甚至连勇者的强度都可以去做调整这个样子。对，那当你选择完之后呢，这个游戏里面有很多很多张地图可以玩，好像有10几来张的哦，十张不一样的城堡可以
还会有村庄我们可以从村庄开始打起，然后选择职业的地方在这里，这边有两种不一样的地方可以选择，左边是勇者，右边是魔王。那如果你选择魔王的话，你只要简简单单走进去就可以了，勇者也是一样。那接下来呢，这个地方看到就是选择职业的地方，勇者也有分职业，总共分成四种不一样的职业，看起来有坦克啊，有弓箭手啊，有是捕食吗？对对对，捕食法师的。对，接下来如果你是魔王的话，你可以在这边聘请你想要聘请的怪物，然后这些怪物都有消耗值。对，你当你打出这套牌的时候，你要消耗四点经验值这个样子，然后你的对你的经验就在你的正下方。对，没错没错没错，你就可以你要善加利用这些东西，然后去击败这些勇者们，然后随着游戏的时间的增加，你的那个点数会越来越多这个样子。不过这里面的怪物会超过九种，但是你在进到游戏里面，魔王只能够选九种不一样的搭配，这个样子就代表说有各种各式各样不一样的流派。然后这里是游戏中的画面，在游戏中呢，你会找到像是这种东西的箱子，那它会需要钥匙才能够打开。那这个钥匙呢，你打怪可以拿到钥匙。然后顺带一提，每个勇者的生命数只有一条，好不好？只有一条，挂了就是挂了。那魔王的话呢？魔王的话呢？你就是要拿着你的那个东西，然后轻轻点一下这个按钮，它就会升在正下方这个样子。以上就是怪物，对对对对对对，它就是升在不一样的点位。以上就是这游戏的简单的玩法啊，它其实蛮有创意的，其实蛮有创意的，好酷哦。对，那游戏到了之后就是结束了。OK OK， 所以它有一个游戏上线的时间，或者是勇者们被击败。以上就是这游戏所有的教学。嗨，耶！Right， 今天这集差不多到这里，告一个段落咯。如果大家谢谢大家喜欢我的影片的话，拜拜。不是，你知道以前我们大概在多久年前？九年前是不是在拍麦块的时候？八年前、九年前在拍麦块，一部影片大概十分钟了，好不好？现在已经八分钟差不多了，接下来就第二集了，各位。好，第二集了耶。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地图，它大概有哪几种不一样的地图可以选？它好像有 info 可以选的，这边有一些上面有一些字呢，上面写说这张地图是爬上社会的阶梯是一件很困难的事情，但从社会的阶梯跌下来相较起来更简单一点。哦、oh, no. 哇，好 deep 哦，好 deep 哦，好 deep 哦！不要换一个，换一张开心的地图。这边有好多好多好多，然后我们先从第一张村庄开始玩起好了。我也觉得从村庄开始。对对对对对对对，有点谁要当魔王？可以开门呢？可以开门吗？魔王的话，我们轮着当好不好？我们轮着当好吗？好，还是第一场，我们先大家一起先来个 PVE 试试看，看看玩起来的感觉是什么样子，好不好？好吗？好喂，好好好，好。那第一场我们先来，大家一起来当个队友。我们这边是勇者团，好不好？这个魔王入侵我们的家园，那我们要选什么职业？电脑对对对对对，我们要选什么职业啊？我想当个，我可以当个 Archer 吗？你在干嘛？Archer，我当 Archer， 我当 Archer， 好像有点强。那我来当个 Caster 好了。好，那你要当什么娘娘？这我要当谁吧？哦 ，Excalibur，Excalibur 是 Knight 吧 ？Knight 吧。Knight 才是那个骑士啊，骑士啊，小光应该是巴萨卡，对不对？我是巴萨，对，你是巴萨卡，所以你有几条命？疯狗啊，疯狗巴萨卡，我才我疯的。好了，准备好之后，游戏应该就可以准备 go go 了。Loading， 社会的阶梯，哎呦，这好危险哦，好危险！哎呦，我到处都是血浆哎。这边需要钥匙才可以开门。哦，好贵哦，我要一下。我听到杜鱼有杜鱼有杜鱼，哎，不要了不要，哎，杜鱼，把头打眼睛里，我不小心丢到飞剑的治疗药水，对不起。嘟，你要下去了，你要下去。后面有礼物，好毒好毒，我太紧张。后面有好毒好毒好痛哦。哎呦，等一下，等一下，我身为一个阿乔，我怎么一直在近战攻击啊？我来了，正常啊，阿乔是拿刀的。等一下，阿乔秘招，我拿双刀是不是？哎呀，没有，哎，等一下，我真的有双刀哎，小心。给你们那个力量药水，我们要不要快点打一把钥匙，快点离开这里了？黑羽的后面，我有钥匙，我先放。嗨，门开了，各位。好了，上层，我三杀。上面有各种各式各样的史莱姆，我们要成多久？可以力量，药水，来。嗨，阿里嘎多呢？不是我，我是弓箭手，我是弓箭手。救命！等一下，有人需要力量药水，跟我讲，给巴萨卡，哈哈，等一下，小心后面，
好痛好痛！我来解决那些，我来解决那些。我要死了，我要死了，我要死了！小心小心小心！小光小光，来来来来来来来！我们的补师呢？我们的补师呢？药水，再生药水，再生药水！嗨，我来啊！我先慢慢的解决这些燃烧的家伙。我天哪，我好面熟！小光小光，血量还可以吗？慢慢再回了，有。谢谢你知道 P 版本跟那个我找到要死了，我找到要死了。睡，那我们继续往前走，继续往前走。有，我一直在水中啊，这边有一个，我开一下。嗨，开了，我开了，门又开了，门又开了。真的，来来来，什么红猛啊？我来了，很像。来，阿婶给你一个金苹果。嗨，谢谢。哎，你真的是完全一人一颗，完全捕食哎，完全捕食哎，谢啦。真的是完全捕，我来了，很像，我超强。对，我天哪，我这个拿双刀好笑。鸟龙，你在哪？鸟龙，你在哪？是我们的目标是要活多久？还是要女巫上二楼了？女巫上二楼了。干掉女巫，干掉女巫！哎，我拿了钥匙哦，拿了钥匙了。好，附近有没有箱子啊？或者是有一些有的没有的东西可以开？我看一下哦。好，涛哥拿呀！鸟龙，金苹果，金苹果。谢谢！你从哪里伸出来的？你要洗干净啊！我身上有。这里好像要洗干净，是不是？我现在解决这边的，啊、他们出来。金苹果有毒。胜利圣渊之剑 ，Excalibur。那是什么鬼 ？Excalibur。我看到箱子了，箱子在这里。等我上面吗？还下面？我这里，哇，谢谢你啊，上面你这里。上面。对，非常非常非常有那个参考意义啊。看到看到看到，那边我要一口气丢迅捷药水。开启箱子，我要抽箱子哎。等一下，为什么在抽箱了？我也要抽卡。我先。你们怎么在换文明？我也要来。我先偷偷来，来，你先换到吧。先给你，这个给你。我先解决掉这些。好，这个给你。那鸟，这个给你。来，每个人一个。来，黑羽这个给你。来在门口。嗨，然后帽子我穿着。鸟鸟有收到吗？大集合，我要丢个迅捷药水。没问题，迅捷药水啊。来，小光，倒退路集合。321 OK 啊，哦，好像集体 buff 集体 buff 好一点点，快一点点嘞哈啊！你们还有拿到钥匙吗？是不是要？我有两把，是不是要怎么样才可以通关呢、啊？还是接下来对啊，接下来往哪走？还是时间到？还是时间到就到了？故宫有个故宫，后面下面的敌人变强了，越来越强了！我拿到加速的、欸不是加速的弓，强力弓。哦呦，等一下，小心！小杜鱼，你不要伤害我们的阿恰！哦，原来是阿恰，不是，原来是杜鱼在吃我。OK， 哦，阿恰姐你好吃 ，Nice！ 等一下，我比较近战了。等一下，我们的补师是不是已经没有用了？哎，没有，我没药水了。哦，他没药水了，各位，我的补师没药水了。那个阿神，我的钥匙到底要用在哪里？我现在已经五把了。不死图腾哎，不死图腾哎。所以先要等到，现在已经晚上了，要等到白天吗？还是后面小心，黑羽小心，等到什么时候？我再去抽个箱好了，我再去抽个箱。咚！哦，小智的。OK。阿智，哎，等一下，阿智，什么阿智？哇！哎，我僵尸儿子，我转战成那个巴萨卡了，我拿到一把，哦，赢了，我赢了。哦，就是有时间就对了，他不会告诉你是多久。不过我们获胜了，太简单了，蛮简单的。我觉得电脑当那个太简单了，电脑当那个对，这电脑有点简单，因为他没有召唤一些很强力的怪物，对，好像。所以我们把它调成这个，哎，有魔王，好不好？这个大家都是想来看魔王的嘛，对吧？我们进来看，增加一下那个怪物的难度哦，这个是增加怪物的力量 ，OK， 没有问题。然后 weakness 这个是给怪物弱化吗？不要，这是给怪物变慢，是不是？不要。他在搞所有最强。对，好，先这个样子，各来，我们来换一张地图好了，好不好？下一张地图，好啊，这张地图看起来像是啾啾的那个。等能量一化，那个能量，我就想说看看这样子会多强嘛，对不对？等一下如果太强，能量无限是指你可以一直造怪物的意思吗？基本上来说是。哦不，我的妈！基本上来说是，我看看我这边有什么可以选哦。哦呦，25费，这边还有 TNT， 还有好多东西哦。太阳太贵，这边有技能哎，除了怪物还有技能哎。近战吗？哦啊，你要换吗？
菠萝喽！哎、欸，你们完蛋了啦！绿色的，你才完蛋！你们完蛋了啦！我们可以三个都是 X 咖喱棒啊！你们完蛋了啦！三个 S 咖喱吧，我觉得你们这会被秒杀哎、欸！我觉得、欸、不会，我们好了，我们准备好了，我准备好了。我觉得，哎、欸，我觉得我当那个好了，当巴萨卡好了。你们真的会被秒杀哦！我是谁吧？假的啦！我只是一个普通的魔王，你只是我们的经验包，怎么可能？我准备好了，来吧，那我们要开始喽！来来来，来领经验喽！我觉得一出来直接遇到大魔王，是不是？真的有办法领经验包吗？中介龙没有，中介龙中介龙玩个毛线球啊！我有一千点能力。好啦，我听到那什么声音？那什么声音？东丢丢西丢丢啊！东丢丢西丢丢啊！那个不会是？哦，你们在这里哦？哦，不对，变神啦！哦，你们在这里？变神而已啦！哎呦，真是的！哎呀，骗牛！牛，换魔者，我打！有我打死，我打死。然后有点，哎呦哎呦哎呦 ，Enderman Enderman， 有人说他，说他起来。Enderman， 哎，等一下，你给放陷阱啊！我的天！哦，哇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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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我先去开门哦，我直接去开门哦。很香，很香，很香，很香。哎呦，这傻笑！哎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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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很香，很香，哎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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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娘娘娘不见了。娘娘，我。等一下，我们的血好难回血！哇哇，这真的有，魔者，这真的有，这哈，这太难了吧！我的天，我觉得这太强，我觉得这太强，我觉得这太强，我觉得太 OP 了，这太夸张了！我先解决你们了，没事没事，我死不了。看到我吗？哦，我看不到哦，你们在我上面，嗨，我不在上面，哦，我好像可以调一个模式哦，就是你们挂了之后可以加入我的阵营，然后大家一起放，好像这样会更好玩哎。就是我打你，对对对，把你们纳入我的阵营，这个样子好像不错哎、欸。哦，小光为什么死了？小光好强哦，把伤害这么猛啊！不是，是我太强，真的吗？把伤害死我啊，弄死我！就他前面吃，他前面吃我。哎哎，为什么会有一只怪物在上面？哎哦，那个他也伤你也靠了。哥啦，太难了啦！我换一个好了，太多了，这个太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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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了。我们调整你，再微调一下下好了，好不好？调整好了，我最讨厌你这种无限能量的人。没错，吐我口水啊！好，好，阿卡自古阿卡就是近战者，这个样子好了，睡了，这个样子好。你们刚刚觉得哪一阵很远战阿卡之耻？可是后面都好贵哦，后面好贵哦。这个我觉得你要有能不能这样子，就、啊、是要贵才好啊。这个也好，对啊。Enderman， 你们刚刚打的时候，我觉得很难打吗？有，超难打。我觉得那个什么会召唤啊，那个幻魔者，幻魔者很强，是不是？很强。还是深海守卫，深海守卫也很麻烦、哦，因为他会牵线，是吗？对。好，谢谢你们，谢谢你们填我的那个魔王意见单。我脑僵尸很难啊，僵尸跟那个哦超不行的。没有，谢谢你们的魔王意见单，我觉得我最怕蜘蛛跟僵尸了。我决定好了，你们好了吗？好了，好了，好了，那准备上了。好，三二一 ，ready go。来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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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跟丢跟丢跟丢哦。必须把我下下去啊！哎呦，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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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你们一开始就有门哦？哦，一开始就可以进去啊？开门？我一开始就有比较的门。哦，比较哪里？一开始就有钥匙啊？一开始我有一把，就我一把。哦哦哦！嗯，哎呦，杜宇，杜宇，是的，来啊！是的，你修，你修。你修，虽然我这边是一个比较 OP 的，幻魔者来了啦！你修，快点上来，快点上来，小光上来这里，真白粉费，小光这里，我怎么有听？我把他打死，我把他打死，我怎么有听没有懂啊？小正，什么东西？小光这里，啊，快点，他跑没有？嘿，我被那个了，我被变慢了，嘿，挡我们，还想跑啊？还想跑啊？哎呀，哦，你一个是待在上面啊，躲在上面。我们是俗辣勇者，灰头土脸味道士。那是味道士哦，味道士还会召唤东西？嗨，他是卫生小尖兵。卫生小尖兵。No no no， 呀那个，有了杀死。哎，你们真的有在扣血吗？有有啊，
认真填那个回馈单欸，真的啦，我真的有对你们造成伤害吗？有啦有啦，心理上的伤害啊。什么东西啊？我不知道什么东西，我这样根本打不死你们，你们好强哦。所以你们的攻击力有弱化吗？有真的不好砍，有弱化。右手边有一个，你可能要放一个那个那个什么，哪个什么女巫还是什么，有一直持续扣血，那个很麻烦哦。哎、okay, okay, 欸，你不要教啦，你不能教他啦。OK， 没事，他只要丢不出来就不是个威胁哦。可是他丢出来怎么办？ Yeah. 万一他丢出来怎么办？老大，你快跑！丢血啊！哎，把剑啊！哎，你们真的有在扣吗？你们右手边有那个吗？有那个断掉的剑吗？没有，有，真的有。哎，等一下，黑羽说没有、欸，哎，有啦，有啦，有啦。有啦，真的有吗？我死了，哎、你看我死了，啊有啊，我们有断掉的线，我来害他们。你也可以吗？你也可以放吗？不行，不行，我只能在你的头上看。OK， 好。我发现一件事情，我可以这样子，你可以怎样？你看，哦，你可以射人吗？我可以帮他们射怪物啦。哦，不行啊，哎、那我射到你吗？哎、欸，射不到我了。原著来自天堂的剑，是不是？天堂的剑，悟空哎，你悟空，真的，这个是什么？想象到小光升天，再来，这个是什么？马达，等一下，王宇，河豚攻击。等一下，如果阿姨，如果我按 Q 会发生什么事情啊？我听听看。还想 Q 下去啊？还想 Q 下去啊？弓箭可以好不好？这弓箭可以，杀不死他们嘞，杀不死他们嘞。快了！我觉得玩家还是太强哎、欸，我觉得玩家还是太强，要想办法再弱化玩家，再弱化玩家，对，我觉得要想办法。刚都已经假死了，你还啊？可恶！哦，居然是假死啊！啊，没有啦，所以要再弱化玩家的话，我想想看哦，这个是怪物打人会比较不痛。应该是这个样子，让怪物打人比较不痛，好不好？然后怪物打人比较不痛，对，然后让怪物走比较慢，但是我们可以开启无限能量，这样子平衡看看，好不好？哦，好不好？怪物走比较慢，其实刚刚那边有一个 bug 点，就是那个苏拉刚的楼梯那边吧？哦，对，一定不会挂掉就对了，对。怪上不来，很作弊哎、欸！所以你要远程攻击啊，越远程攻击啊！啊、哦，下一张地图呢是沙漠地图，所以你不能召唤深海守卫。再让我测试一次好不好？最后一次了，好，我看有没有平衡，看看有没有平衡啊！我顺便再平衡，超平衡，来啊！这个面对能量无限的魔王，你们有什么办法？这个是怪物削弱，但是能量无限。来哦，五分钟，你们只要撑五分钟就获胜，好不好？卖装备，不会让你们撑五分钟的啦，好不好？欢迎来到，你要说欢迎来到第六层锁链的阿星。欢迎来到，我黏住了啦。首先，哎呀，等下我们速度好快啊，为什么？对啊，这是什么药水？很秀，很秀，谁给我这个药水的？很秀，等下这药，这什么东西？哇，我糟糕了，不会，那是我的能力，让你们没有办法控制自己。原来是这样子哦，哎、欸，怪物真的打我们比较不痛吗？我觉得怪物打我超痛的、欸。怪物打你们比较不痛啊，弱化、啊。What？ 它是弱化、啊。What? 等一下。啊！哎呦，真的有比较痛吗？还是它上面的弱化其实是强化？哎、欸，是啊，这屁啦，这明明就强化。哦，这是强化、啊，是强化，不是弱化。有弱化吗？是有弱化吗？哦，那是、欸、被打比之前更痛哎、欸哦，真的、哦，我的所以那是什么？哦，所以。所以那是强化，确定是强化了哈。哎呦呦，这阿妈，阿妈来了，很笑，应该很笑。我是觉得，哇塞，他刚刚是觉得这个是这应该是强化没有错，因为刚打我的是三格在起跳的哦，所以这是强化哦，我懂了啦。哎、欸，上面写的真的是很让人误会哎、欸。很让，他有多让人误会？我带你去看，大家进来看，这有多让人误会？来，误会，进来。我刚刚打开的是第二个，上面写说什么？上面写说 weakness， 这个是弱点 for mobs， 弱点给怪就是弱化，给怪物弱化。然后我打开这个，结果攻击变强，然后慢速。你刚刚有觉得怪物走很慢吗？没有啊，我们走很慢，所以应该是怪物走很快。哦，
所以这个的话应该是让你们变强，所以这个应该关起来，应该是这个样子。嗨，都调整好了，都调整好了。那等等来，等等来，我们也就不让我无限能量，只让我来个700能量好了，好不好？最多最多只能够用到700，那低于700的话就不能够再使用了，好不好？好吗？好，好，好，这样可能会比较平衡一点点啦。那我换个流派来跟你们玩玩好了。好，哎呦，魔王也有双刀流吗？我换的这个叫做杂鱼小兵流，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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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oading loading， 这次应该就没问题啦，各位来喽。沙漠区，我看到了，是小杂鱼，你好，小杂小杂，好可爱哦。那个地方不能够连续放，放这个，大家我们开启新的，开启新门了，哎哎，他要翅膀我们，哦，里面是翅膀哎，扰乱我们，小杂鱼走开，杂鱼兵上啊！上啊，炸鱼兵！好黑哦，看不到。超级炸鱼兵，哎修，我觉得翅膀超麻烦。哎修，先，等下你是不是有在放蜘蛛网啊？嘿嘿，好，你说嘿嘿，你说这样子吗？不是我啦，这不是我说的。只可惜啊，哎，只可惜，只可惜。他刚刚放蜘蛛网，然后那个又放女巫，我直接等深海守备。哎，小还翅膀，好黑哦，看不到啊，嘿修。哎呦哎呦！你们在哪？你们在哪？杂鱼越来越多了，杂鱼越来越多了。我看不到了，我看不到了。场上的杂鱼越来越多了，真的还走废。我是觉得大家不要动一下。我拿到钥匙，我拿到钥匙，我拿。大家不要动一下哦。他真的很卑鄙耶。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不要动一下哦。很笑，很笑。哎，有个伤害。这粘太久了吧？这也粘太久吧？未免。碎哦，碎哦！趁这个时间帮我买一点。都是我买一点那个。没有，是我的。别笑，别笑，没事没事，我射到他。我去开门，我去开门。哎，我发现他不会那个，哎，他不会停下来，就是哦，他不会停下来，不是他不会停下来，他的能量不会补，哎，所以如果我只耗300的话，我就不会再补回去了。还是我们就这样子一路下去，看起来你们盯得蛮 OK 的，对不对？可以啊。我在想，才想射我。我觉得可以，哎，杂鱼小兵是不是太弱了？有办法直接干掉他吗？直接杀掉阿神。杂鱼小兵太弱了，就是。打魔王城优先当然是干掉魔王，干嘛打小兵？对啊，魔王当然是躲在后面啊！你在讲什么？哎，我看是打魔王啊，不然呢？魔王都是后面躲，爽爽啊！而且我好像射得到他，哎，你想干嘛？太黏了啦！哎呀，亚妹，太黏了！不行，他快锤掉我了，有没有人救我？哎呦哎呦哎呦！你那边好危险啊！很好很好很好，再来！哎呦，鸟鸟，不要死啊，鸟鸟！哎呦，不要停下来！我看看，我看看，我看看，继续攻击，继续攻击。Hebo no hana， 完了，去了一个勇者，完了，去了一个勇者，完了。黑羽，不要死，你要死，我不能死。我剩下500多点，我要在上面干扰阿神，干扰不到我，干扰不到我。可以用你的那个破云剑。OK， 你们现在人大概千军万马来相见。是照道理来说应该是可以啦。黑羽，你干嘛？不要停！我跟海守卫，在干嘛？我感受到干扰了，我感受到了。黑羽，我把深海守卫干掉。没事，干嘛？不要！我好久在射你耶！等一下，哎，啊，关我怎么？谁射哈神？不要射我啦！哇，好多小乌龟！哦，这里，不要，你知道？不要射我！你知道？我看这么多漫画，我攻略那么多地下城，优先当然是杀魔王。对啊，不要这样，快点，沙漠王，沙漠王，干掉他！还行啦。其实，假如我们射得很准的话，我们是真的杀死。快，黑羽接受我的波纹。黑羽是，是，剩下你了，小光，不是吧？小光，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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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两把波纹，掉下去了。OK， 有，感受到了。OK， 感受到什么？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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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哈。哎呦，这么强的，这么强的，千军万马来相见啊！等下，没有了，娘娘，我们射不到他了。楼上，先不要一直干扰我。不是，我在打一个小动物，你的小动物一直干扰我的视觉。啊！赢了，不行，杂鱼流赢不了，杂鱼流赢不了。来，换我来当小勇者了，换我当小勇者了，来吧，我觉得这样有平衡吧，对不对？就是怪会强，有平衡，我觉得有平衡，怪会强，然后魔王也强，可能没办法玩得了。对，你可能要再强一点点。好，那我这次要选什么？我这次选个 C 吧，好了，好吧。
好，选个巴萨卡，永远巴萨卡。我还是阿乔好了，阿乔好强啊！魔王来偷看一下，回去啊！啊，魔王，魔王要关心一下。我们在换装，你在干嘛？来我们勇者城。对啊，乱七八糟的哦。准备准备 ，Snow Day，Snow Day。我感觉这可以玩个两季 okay, ，OK， 这好玩啊，这还蛮不错的啊。我们要不要聚在一起啊？还是我们不要？在哪里啊？孤狼开门，为什么是？他有以前，他有以前信长的感觉。嗯，这边有抽的，这边应该是抽武器的地方。我在猜。什么东西啊？还行啦。哦，娘娘会不会放怪物啊？等很久哎、欸。有怪物呢。来了来了来了。魔王给魔王给的爱心经验包，经验包开始。小僵尸。僵尸有什么？哦，太简单了吧！集体哦，冲啊！河豚们爆发音，还好嘛？河豚会中毒？会啦，会啦，会啦。再给你们个泡芙阿姨，不要再泡芙阿姨，看不到东西。太多泡芙了吧？你是只有带盒子是不是啊？这是泡芙阿姨毒系哎、欸，真的毒系宝可梦哎、欸，我叫做 buff 系。哦，等一下，你要使用那个那什么毒，哎、欸，真的是毒战术哎、欸。等一下，还要是喵喵偷袭，钥匙，我要去抽奖。你要抽奖是不是？等一下，干扰他深海鱼抽奖，干扰他深海鱼不能干扰什么的。哦，深海手背尾哎，不是啊，你怎么是打我啊？深海手背，我那边拿到一个新的鞋子，你们要拿这个鞋子吗？好，看看、啊，给我，我等一下，要死！哎哇！我被河豚阴了，靠背。好毒哦！小心！河豚阴。哎，等一下，等一下，我毒招毒 combo 有点强。你看，你根本是水系宝可梦啊！你是水系带我去人家哦。他那招毒 combo 有点强哎、欸，厉害吧？我给你个好玩的。哎呦，什么好玩的？有点强。什么好玩的？那个小光这个鞋子给你，小心，味道是。有点，我要死了，你补血，你补血，我帮你。没事，好。OK， 帮我一下，帮我。可以，还行。小马，小猪，你有东西可以吃吗？我们没有东西可以，苹果一颗，好不好？可以丢吗？他可以丢吗？苹果一颗可以。等一下，我来保护你，好痛。我来保护。不行，我不要让你保护他。有保护，保护成功。哎、欸，看不到。Baby， 看不到。哪里？小 Baby， 鸟之柱。哦，所以黑暗状态很强。最好是黑暗状态，就是毒的那些。娘娘蛮会玩的，因为他当过勇者啊，他知道怎么当人啊。他知道我们，对，他知道勇者弱点是什么。那个合作弱点就是这样、哦。对，看好强哦。哦，他是要打一招 combo 的。其实他现在在放蜘蛛网，我们更麻烦。对，他是要打一招 combo 的。没有，我只有放经验包，来送你经验包。OK， 还行，是合作。顶得住，顶得住，顶得住，顶得住。我是阿顶哎，我觉得人类，我觉得人类的攻击要弱化，人类攻击好高哦，对不对？啊，人类的攻击怎么那么高、啊？等一下再平衡一下，继续平衡这款游戏。对，你不觉得这样没有挑战性吗？对不对？什么？人类有点强。对，人类太强了。我要发飙了，这一点挑战性都没有啊！可以高，可以再强一点吗？可以放多一点河豚。可能是魔王的问题啦。你说要多一点河豚是不是？来。还被我满山满谷的泡芙阿姨，好毒，好毒啦！泡芙阿姨不要靠近就没事了哦。哎、欸，其实我想到哎、欸，用河豚 combo， 然后翅膀在味道室，其实应该蛮麻烦。嗯，然后再加蜘蛛网，哦、然后小坤又开了一扇门，我开了一个门，这扇门是通往哪里啊？钥匙生产器，真是钥匙生产器，哇塞、啊！人类太强了，人类太强了啦！再来 nerf 一下，再来 nerf 一下啦！边玩边 nerf， 边玩边 nerf。我们换你们玩。我们第一届要把那个人类调成最弱，好不好？嗯，好，那要换我当魔王好。这个怪物不要弱化，这样子。对，怪物不要变慢，好不好？然后人类攻击变低，好吧？这真的是那个了，好不好？然后又无限了，然后又无限。那东西真的要放慢一点了。试试看啦，试试看会发生什么事啦，好不好？上。赞，嗨哥，来，我刚刚偷偷换了一张地图， yeah, yeah, yeah. 我们这张地图是沼泽地图。哎呦，哎、哦，有跑酷？有跑酷吗？
哦欸、真的、欸？哎、欸，还好吧，这是小，这走路好酷，你跑、啊？什么是？尤伊，尤伊，哇，呜，阿姨哟，尤伊，哎呀，这就是我的招数啊！尤伊的 T-box 在哪里？你丢火球回去，他比较厉害一点点，或者是拿箭矢射他，我看不到了。我被黏住了，我被黏住了，没关系，这招应该蛮强的啦。哎、欸，哦，我看不到尤伊耶。哇，看不到尤伊，河豚送你们一下，河豚也被黏住了。OK， 好惨啊！太多尤伊打起来了，自己打起来了，不要再浪费你的麻辣啦！内定内打，今天讲什么内定内打？熊内打，你想抢内战对不对？对啊，场面异常火爆。OK， 又看不到，又看不到，不要再浪费你的麻辣了啦，勇者，啊不，魔王。没事、哦，哎呀，那这个 mana 很重要的、啊，怎么可以说？哎呦，被什么东西射啊？哎呀，想不到吗？想不到、哦，这里啊！哇、哦，差点死掉！你哦，原来弓箭手太多也会有这种回事。哎，我蜘蛛啊！我有一只钥匙，哎，这个钥匙可以放在哪里？哎，我有，可以放在。闪电苦力怕！哎呦！哦不！哎、欸，屁啦！哇塞，他这招也太扯了！哪一招？哪一招？九马得用，九马得用，千万不要被黏住，然后就被推。蜘蛛泡芙，对，蜘蛛泡芙。我已经被黏住了，救我！蜘蛛泡芙有点强，蜘蛛泡芙有点强。你们有没有被刺吗？你们有没有被刺吗？等一下我们要 nerf 一下那个魔王，那个你那个招式只能带两招啊，太多招了。太多招了、啊，哎、欸，我真的只在讲啊、哦，我多了一个 TNT 而已啦，还好。泡芙也是啊，哦、泡芙也是，泡芙啊也是啊，我的泡芙他唰死了，超痛。他蜘蛛网好久、哦，还是他不会消失？他不会消失。你们在哪？你们在哪？好痛！我们在你上面。来快乐，给你们几次那个鼓励他，我要鼓励他。你应该这样想，你是平衡魔王。我笑死，这样子啊？那我应该先来一个这个吧。我觉得我刚刚这一套，你觉得我刚刚这个流派怎么样？很鸡掰，蛮痛的。就是这一集是那个黑羽，就是参加我影片的最后一集了哈，各位。哎，谢谢各位，明天就不在群组了，再见了。他明天就会直接离开群组了。误会。哎、欸，哎呀，准备了，今天的倒数第二 round， 等一下最后再让我当一次魔王，好不好？来，沼泽区，来，沼泽区。哎、欸，哎、欸，这，哎、欸，蜘蛛网，哎、欸、，Hello， 太过分了吧？哎、欸，这游戏可以这样子玩的吗？等一下，你看这样子的吗？等一下，我会。哦，哦，来，我觉得我们真的弱化了、欸。哎呀，就是变比较弱。哎呀，打的好像不太对，对。泡芙阿姨，他想来一个毒杀流，哎呦，这么烦，玩这种毒派的都恶心，都脏，还好吧，脏又毒又脏，为什么被凋零了？啊，凋零哭了、哦，让我死了，哥，我要死了，哎呀，你快点，我来救你，我、哦、天哪，我在下面救我，毒太久了吧？别天我被凋零，他是扣血派哎、欸。对，还好，二法。等一下，好强哦、喔，好强魔，好强哦、喔！想到了，哇、欸！等一下，想不到，他有个弱点，他没有远距离攻击。各位，你确定？我没有带远距离攻击？远距离，
哎，不行不行，不行，远距离，不行不行，确定我没有带远距离攻击？我这样，你确定我没有带远距离攻击？哎呀 ，Oh my god！ 救命！我被灭团了！救命啊！救命啊！没有，他会飞啊！那个会飞啊！那个会飞，那个会飞！惨惨了，我要去死！啊，我有牛奶，我有这么多，喝到。你们还没死，你们怎么还不死？我有这么多，喝到。打带跑了，要跑了。等一下，等一下，我不能，我不能，我不能，我要去吃。来来来，我给你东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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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还要给啊？你确定？哎，赶快，赶快，赶快把他给啊！我被那高压滚烫干掉了。等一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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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等一下。你们还想给啊，鸟鸟？什么东西在射我？冻死吧，鸟鸟！哎，这个人类，我感觉好像太弱了，哈哈。这怎么没有平衡的一天啊？鸟鸟，这服太多了。是这个吗？我没有平衡的一天啊！守天使走开了，好强哦！鸟鸟，拜托我刚刚在我当了勇者，当到最后一场，我他已经知道，他已经知道所有很鸡掰的东西。对，你把所有最鸡掰的东西全部放进去了。啊、哎呦，太麻烦了吧！好强哦！哎、欸，是真的有点猛哎、欸！哇，哎、yes! 小光是真的很强哎、欸！小光是目前最快的、欸，看来小光要跟我一起退群了。我要再平衡一下、yeah, no! 我做一次最后平衡，我让人类的攻击力不要这么低，然后我来当个魔王，好不好？好，看来是大乱斗。所以今天的最后一乱了，我要被虐了。今天的最后乱了，我把我的东西搬出来了，糟糕！真的很强哎、欸！你刚脑袋在构思那种恶心的东西吗？啊、小光，小光，恶心，恶心，就一句话，恶心，恶心。我看看，哇，你怎么射两根？哦，被我捡起来了。好、哦，我还可以继续射。哎、欸，你们想偷渡箭啊？不行啊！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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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地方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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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只是在射东西而已。想偷渡箭啊？没办法偷渡。OK，OK， 没办法偷渡吗？哎、欸，可以耶，不要。想偷渡箭啊？可以耶。我发现可以、欸，好啦，我就最后选个这样子啦。好，我这里有一批很好的三叉戟哦，全村最好的三叉戟来喽！走了啦，走了啦，今天的最后一段喽，你们的攻击力恢复正常了，怪物就比较容易被打死了。来，好、欸，好，你可以用全力了，火山用全力，用全力弄我们，火山 volcano。太快了吧！火山防不胜防啊！泡芙阿姨，我不想努力了，有点危险，我们先找个地方，找个地方避一下好了。那个，我觉得避风头，避风头。哇、哦，这不是我刚刚的配置吗？笑 ！Oh my god！ 很笑，很笑，没有，有点变，有点变，有点变哦，变，有点变。我有猪啊！你想那个猪是？哦，猪吗？我的！啊！突然，突然，突然，没事，进商团，进商团。我操！我操！阿神又来了，阿神又来了。我找不到可以开钥匙的地方、啊。我们，我觉得我们下一届我们要nerf掉那个蜘蛛。行、欸，为什么？高压狐狸，打他，把打下去。啊、我一只、哦，一只，一只。哇！不行，高压狐狸怕死了。那高压狐狸怕炸，我直接死。你们要小心。我们应该是有办法，找不到、阿神，找不到人类的出路，对不对？哦，你可以招哎！你有情况，你可以招下古一大。什么声音？小光是你了？怎么是我了？是你了？不会死，不会死，不会死，不会死！真的？勇者，这个一定要外援！哎呦，哎呦，这个要外援啊！帮忙，帮忙！帮忙，帮忙！哦，勇者中的勇者哦！哎，上那个高古一大，勇者吗？不要吗？是呀！想不起来了！哇哇，软了！对，上树，再上树一局，再上树一局吗？好啊，没问题啊。可以换张地图吧，这张地图不适合，不适合让我活久。不是，好，要有可以开门的。不可能，不可能，不可能。好，那学弟好不好？学弟，可以吧？好，你再想一下，你再想一下。学弟，让你表现。我跟你讲，可以，我们可以再活久一点。我是觉得刚刚的地形实在对人类太不友善了，太 no friendly 了。好，没问题，这最后一乱了，今天的拉手乱搞。各位觉得今天谁会赢呢？乱啊！哎，这个可以好几届。哎，你又来，你又恶心我们。粘什么？你太恶心了吧！才刚出来就直接粘。他的地图没有，他的地图没有那个。他的地图没有那个 remake， 这是你们之前粘的。哦，没事，可以，简单的。他是你们之前这几年的。
问题不大。我们讲那个，因为他河豚没有用啊，河豚被子。对不起，河豚有用。红汉走了，红汉走了。小心，小心，小心，走了，走了，红汉走了。你是谁？没事，小心。红汉克苹果，红汉克苹果。喂，你刚刚打的。没事，没事，没事。我要大的苦力怕，快哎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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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的妈呀，你怎么可以在宅口放蜘蛛啊？你好阴险啊。对啊，封住你们的去路啊，我就已经想好了。完了我就已经想好了。我们可以在底下留言区留下很多很多你们的建议，看看怎么样可以把它变得比较平衡一点点。那我是觉得啊，蜘蛛网大概一场只能用三次或四次，你们觉得怎么样？好，对不对？对，就是要稍微平衡一点，不能够一直用、一直用、一直用，不然太强了，对不对？你们几乎整个地图都是蜘蛛网，真的，还尤其是窄口。今天这集阿文手通灵到这了，不能到的。希望大家会喜欢今天的。拜托魔王先不要、如果大家喜欢想看到第二届的话，别忘了可以留下一个大大的喜欢，让我知道。我们下一集见，See you guys， 拜拜。